要我这个撬刀刚刚用的，我给你看一下我这个撬刀有多骚哦，3秒下运行内存，屌不屌？你说屌不屌吧？就这个撬刀，来看啊，这是不是我用的这个撬刀刀片？弹力爽的不行哦，无论前面给它搞多高的温度，它都是嘎嘎的好用啊。然后3秒下运行内存，重点下的是什么呢？下的是这个 CPU 直过的运行内存，我都能把它下来。你们信不信？这 CPU 已经直过了。直过的 CPU 有的时候是运行内存坏了，然后呢，很多人要打磨，又打磨不好的这种，我今天给你们表演一下，就是 CPU 已经被直吸过了，照样用这个刀能下运行内存啊，它就是这么屌，看到没有？看好了啊，直过吸的 CPU 在这边拆运行内存了，还吹牛逼说3秒下运行内存，不能拿这种撬过 CPU 的，这没问题啊，这个撬刀真没问题啊，一点毛病没有。不信你们看好了，这个 CPU 为什么我没有3秒把它下来呢？因为它下层已经被直过了啊，下层被直过了。如果这个下层没被直过的话，它就是3秒钟嘎一下下来了。我们这个是特殊钢啊，特殊钢，然后这个就是直过 CPU 的，也能直接推运行内存的，看到没有？就是这个掉毛，刚硬的不行啊！怎么这个弹，哎呦，不好形容这个感觉。进口钢啊，进口钢。